这样的场景你见过吗？你一定想不到，在我国也能看到非洲动物大迁徙的壮观景象。每年4月到10月，上百头牛聚集嘉陵江边上，牛群浩浩荡荡争相渡江。这里就是位于四川省南充市蓬安县的嘉陵江边上，由上百只牛共同组成的震撼场面，被游客取名为百牛渡江。这一奇景的起源还要追溯到上世纪90年代，由于蓬安县在嘉陵江上修建水电站，导致这里水位上升，村里大部分土地被淹没。原本靠走就能到山坡上吃草的耕牛，现在只能游过嘉陵江才能上岸觅食。农民把村中大大小小的牛集中在一起管理，久而久之，便形成了百牛渡江的自然生态奇观。